说话的艺术。有这样一个故事。从前呀，有个德高望重的老禅师，很多人都慕名前往求教。老禅师对待来客呢，有的很不客气，不给好脸色，有的又显得和蔼可亲，奉若上宾。老禅师的侍者就很好奇了，就问道：师父，您对待来求学的人为何态度差异这么大呢？不平等啊。老禅师笑道：面对有节操、有道义的可造之材，我的内心虽然是非常欢喜的，但为了他能够有更好的成长，我就不跟他客气，不去附和他，纠正他的一些言辞，看到他丁点的错误和过失，就加以呵斥。而面对那些不可教化、偏邪、缠佞的小人，我反而要和蔼可亲地对待，因为说了他的问题，他只会憎恨你，我帮不了这样的人。所以对这样的人，让他欢喜，保持距离就好。所以说话是一门艺术，对待不同的人要用不同的方式。就是同一个人，在不同的情绪状态下，我们说话的态度都要随之调整。如果他状态比较好，心情愉悦，你找准机会点他一下，刺他一下，他听着就觉得你在帮助我，痛并快乐着。他今天要是情绪不好，烦烦恼恼的，你对他要和蔼一些了，你要是刺他一下，他就会起烦恼，可能会说你怎么对我这么苛刻，这么不好。同一个人在不同的情绪下，他对你说话的反应都是不一样的，并且有些话你在电话里或短信里说，他就生气抗拒了，但是你当面借着一个事情讲同样的话，他可能又听得很高兴，乃至豁然开朗。所以说啊，作为师长，教育人得把握时机，采用正确的方法，顺势引导。没有机会的时候就不要乱说，不要好为人师。越有智慧、有爱心和无私，就越能感受到他人的心情和状态，越能抓住好的时机劝谏别人。